这儿买票。下午天儿还是阳光灿烂，我们去玩玩这个索道啊，从山上滑下来的那种，看着还刺激，我是不行了，看着他们玩吧。哦，远远的看着，正好有人从这个索道上往上走，穿行在枫叶林中，哎，估计很刺激，也很美啊。哇、哦，很刺激！这边正在有人一点一点往上滑呢。哦呦，哦呦，今天这天气真是漂亮。蓝山的雪道旁边这枫林，越看越漂亮。哎，下边的小镇也很热闹，今天来的人不少。
夕阳西下，我们在蓝山找到了小镇上这么一家小餐厅，这是一家瑞士餐厅，我们今天来尝一尝。这家餐厅啊就靠着个湖，湖边上呢有这么大片空地，然后也靠着主要的干道，看着很古朴的一个建筑，里面啊真是非常考究啊。我们今天在这儿享受了一顿非常美的晚餐。为什么说这家餐厅受欢迎呢？你看这停车场就能看出来了，是吧？这个停车场里停的都是当地小镇上的车。这是当地人非常喜欢的一家餐厅，瑞士风格，跟那村儿似的。嗯，咋着？你要掰出个五彩莲花的形状，蘸这个是什么？它的这叫大脸吧？小脸吧？小脸吧？大脸。反正脸吧了，蘸着这汤，抹点吧，抹着吃吧。奶油。嗯。不错。咸的哦，配的这个哈，这个有点咸口，而且是酥的，然后呢，有那个天然的麦子的香味，好像是全麦的，全麦的麦子香味，所以非常好吃，嗯，有点咸口，加奶油香味，嗯，这奶油也是咸味的，嗯，好吃，咸奶油。嗯，啊，我们来的这家店应该是个瑞士的店哈。你看这有瑞士的国旗，瑞士的工业手表很厉害，再加上瑞士的旅游业是吧？滑雪，高山滑雪，想起了阿尔卑斯山了。
我们来的这家店呢，位于蓝山北边这个小镇湖边上，古色古香的。确实是这个店里的布置啊，我很喜欢，像到了这个乡村一样，瑞士的乡村，大沃斯，对吧？咱们华山论剑一番，达沃斯论坛，哎，对，论一论世界经济。把这个瑞士那个村里的钟也挂在这儿了，是吧？这个村长站在那个村口，咚咚咚一敲钟，开会了，开会了，集合。你怎么跟那个地道店高老庄似的？要么就是开会了，开会了，发面包，有吃的了。你看人家这灯都特讲究，是吧？拿这个跟主管似的这种木头，一圈一圈的，啊，弄得还真是挺别致。很温馨啊，所以你吃的不是面包，吃的不是三文鱼，吃的不是牛扒，你吃的是氛围，瑞士达沃斯的氛围，哇，不得了，这顿饭值钱了。哎呦，这个我可得给大家展示一下，你看看，这如果是瑞士的大号角的话，这家伙瑞士人挺能吹的哈，吹得特长，估计很难吹的这个东西。哎呦，这墙上贴满了各式各样的货币啊，一句话，发财了。哎呀，人家瑞士人吃的真是硬菜啊。嗯，咱们也体验一把瑞士人的风情，洋葱汤，三文鱼，这大什么大鸡排，哎呀，丰盛。难怪人家瑞士人这个运动这么发达，是吧？足球网球，对吧？都很厉害。原因很简单啊，人家吃的好啊，有劲儿啊。油洋葱汤，心里真的温暖了。又喝？怎么着？越感动的哭一番？不是，这真挺好喝的。嗯，好喝就好喝吧。热乎乎的。干嘛还感动啊？还有，谢谢小马哥为我点的这道。哦，这么说我就懂了。嗯，我觉得这个薯条吧，刚炸出来，撒一点盐，又酥，带那个咸的香味儿。哎呀，夹子不掰喽！三文鱼，你看看多嫩，还没看三文鱼回流哈、啊，这个三文鱼还没回游完呢，就被抓住给让你给吃了，太残忍了。你说你是不是？这家伙吃的还挺香。哎呦，他这做真好吃。嗯。嗯，快尝尝吧。好的。非常不错。那可不嘛，三文鱼，你想一天到晚的运动，这个还是没有跑过人类的手心啊。被抓住了，有养殖的，哦，有养殖的哈。总之吧，变成了美味。嗯。哎呀，开始吃鸡排了。哎呦，这炸得快！好点，咱们动作这么熟练，不错啊，香酥。嗯。洋葱汤，嗯，非常好。哎呦，鸡跟鱼永远见不着面哈，嗯，终于在你肚子里见着面了。是的，鸡跟鱼一定
大发感慨，哎呀，此生得以相见，幸是幸是。说错了，怎么会是此生得以相见呢？应该是此死得以相见，对吧？这个叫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同日死，而且呢全部进到一块儿，是吧？凑在一起了，这叫追求圆满。怎么样？想象太丰富了。是啊，鸡跟鱼怎么也想不到以这种方式见面，是不是？很香的，香喷喷的方式见着了。估计三文鱼还得问那个炸鸡，是吧？问一句话，你几分呢？是意思吧？你几分熟啊？三文鱼说，我是三分熟。那个炸鸡说，哎呀，我比你老多了，我是七分熟。三文鱼肯定对炸鸡说一句，哎呀，还是你老道啊。这个小馆真不错。是，估计这个炸鸡就对三文鱼说了，哎呀，你太嫩辣，太嫩辣。那也不过管他几分呢，吃了肚子里，吃了肚子里，哎，吃的香香的美美的。再说没什么，对于我们来说十分满意。你这个点子真好，是不是？对啊，这顿饭吃的真是爽啊。接下来我们就赶回多伦多了，这到多伦多的车程还有将近两个小时吧。一路上看着风景，聊着天，很快也就到多伦多了。好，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，今天的节目到此结束了，下期节目我们再见。我们把这个餐厅的地址也打在这个最后的屏幕上。